妈妈去年来的时候呢，我给他们做过一桌菜，我给他们煮过面，因为我妈妈就说啊，上班好辛苦。我做的菜呢，我妈吃过一次，是四年前吧。下面我就开始亮绝招了，老人头放进去一块炒，哇，太香了，可以，这个叫做质上的这个飞跃，按摩一下，按摩一下，到时候它好吃呢。这个小绝招马上就发射了，这个。节奏气息好，三六九，小二你干嘛呢？跳广场舞，翻个天，怎么样？看我这个注意动作，哎，主要是脚底下，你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吗？哎，您好，这样，您站在我身边，我知道啊。听说您的这个广场舞跳得不错，您点评一下刚才我这两下子怎么样？你这个还真不错，我得向你学。是吗？就我刚才这个居然可以用不错来形容。这样，您先做个自我介绍。大家好，我叫王金生，我是北京人，做了四十多年的饭碗。四十几年？四十七年了都。您别往后说了啊。这怎么了？您今年多大年纪？我啊，您看我多大年纪？我看您50岁，有吗？再加一五。55做47年菜啊？那您就是8岁开始做饭吗？对呀、啊。那8岁也就比咱这个灶台高一点点。是啊。怎么做呀？那时候啊，就是给弟弟妹妹做哦，哎，做个锅，熬点稀饭啊，煮点面条啊。那爸爸妈妈怎么没不做饭？那都忙啊，都上班啊。哦，也就是说您那时候是大哥。那时候是穷人的孩子早当家嘛。当家啊、哦！我给您介绍我身边这位啊，哎、看着没有，特级厨师啊、哦，关大厨。哎，关大厨，大厨你好，你好，你好，互相握握手啊。您今天要料理什么菜吧？这个菜名叫彩蔬豌豆滑鸡丁儿，彩蔬豌豆滑鸡丁儿。那咱们就请啊王达人呢，一边做着这个彩蔬豌豆滑鸡丁儿，一边把您这小绝招呢，给我们大家介绍介绍。咱那个用的这鸡丁儿、嗯、啊，平常原来鸡丁呢，哎，就切丁儿。是那鸡丁儿鸡丁不切丁儿，切条就不叫鸡丁儿啊。你看我切的，啊，您这儿有绝招，哎，呵。这个大家注意 啊，我们王达人上来，这个小绝招马上就发射了，赶紧躲开。咱们切丁，我先从中间呢，破一下，就是从中间抛一刀，然后呢，我给上边呢，我先切它一下，在上边得划划。那这滑鸡丁就这么滑，就叫滑鸡丁。左手右手一个慢动作，右手左手慢动作重播。有点像切那鱿鱼哈，当然鱿鱼那是自然绽开的，它这个是十字花刀，十字花刀。哎，您这个改成这个十字花刀，就是这作用是什么呢？一个是呢，咱腌的时候呢，味道好进去；再有一个呢，它也好成熟。一般的鸡胸啊，它不是做的时候比较柴，口感老是感觉不好。咱们这样一改刀呢，就是口感呢，我看也不见得了，是吧？这么办，您这点呢用花刀，一会儿啊我切上一个我印象当中就是咱们老百姓常做的这个鸡丁一块炒、啊、行。好了，我这个任务完成了，来，您接着来。哎，来，现在咱呢就是先给它腌制一下，麻油味儿。好，稍微搁点盐，然后搁点料酒，搁这么一小勺就行。然后来点淀粉，凉水，得，拿手呢紧着抓抓，按摩一下，按摩一下，到时候它好吃呢。对，让它快速入味。来，咱搁这一边先腌制的啊，然后咱还得，您给我，想要给我做点水吧？做点水，我得待会儿焯这豌豆，
然后呢，咱这里边还要用到香菇，香菇呢，咱一般呢就是为了口感好香，咱就用这个干香菇。哦，咱把这个屉给去掉，不要。啊，这个呢也切丁就行了啊。都是配着鸡丁来的哈。对。越说越像炒三丁。这个菜应该是一个比较轻的。清淡的菜，对，一个是清淡，再一个呢比较爽口，嗯，适合老年啊、儿童啊都可以。咱还用点芦笋，嗯啊，这个芦笋啊，有一些抗癌啊，对，这种作用。香菇其实也有，是吧，大厨？对，对，咱们呢还得用一点彩椒，嗯，主要是为了这颜色好看。好看，对。这个辣吗？这个不辣？这个不辣，不辣。这个咱平常生着吃也能吃这个。嗯。嗯，这水可开了啊！焯点水，咱把这豌豆先搁水里边。开多了半天，咱稍微搁点盐，是吧？搁点盐呢，到时候它绿，然后稍微的搁点，来点油。到了啊，稍微一点点就行了。来一点就行，就行呗。然后呢，咱都把这芦笋也得焯一下。哦，芦笋也焯，那得把这捞出来吗？还是不用捞，哥俩一块儿吗？直接就搁里就行了。大家好，这样呢，咱也省得再开一次火，嗯，是吧？咱还得拿一碗预备的凉水。有，待会儿我得过过凉，过凉呢这更绿。好，行了，行了，关火了，说关火，捞出来。好，得了，现在咱开火料理，开火。您这油是要宽一点，要窄一点？这个啊，窄啊，窄一点。那我稍微倒一点，先热着，因为我们这锅也比较厚。本栏目用油是盛州白金优选食用调和油，盛州为国人制好油。咱先倒上，您看着啊，别多了。哎，得了，好嘞。你看这胡萝卜跟香菇为什么没焯呢？为什么？因为啊，第一个是胡萝卜是溶油脂的，是吧，大厨？对对对对。哎，它必须得有过油炒。嗯。再一个呢，香菇呢，煸炒一下呢，它更出发那香味更好一点。嗯，这油是差不多了吗？行啊，嘿，够了。咱们把这个呢，拿小火呢煸一下。嗯。然后在这时候呢，那个。那小二，哎，中，你再把这火给我，还给我开开，那水不还得用了吗？好，对吧？好。然后呢，咱把这个鸡丁呢也划一下，划一下。好嘞，我给您拿一个漏勺啊。放进去以后，这个还不能马上和了。嗯嗯。这样的话，等于这个还没成型。对，咱们呢稍微等两秒钟，然后呢，咱把咱们这儿的呢食材呢，这个呢。来，捞出来是吧？嗯，这算小窍门吗？这个也算呢。也算啊。然后呢，咱们呢就泡这个香菇水，咱们可以用一点，嗯、这也不糟践。这香菇水咱往里边倒一点。嗯。哟，这香菇水泡出来就跟那料酒那色似的了啊，这颜色够深的。然后正好这边，咱再过过您，给它打开了，嗯，捞出来啊，咱就直接搁到这个锅里了，嗯，直接往里去。对，您这可一点调味还没加呢啊。没有啊，等会儿啊，变了颜色没有血色，咱就往外捞，嗯，七八成熟，然后咱们就可以调味了，嗯。稍微搁一点盐，有那么两克就够了。搁、点水淀粉。嗯。稍微的往里边勾一点芡就行。嗯。也不用太多了。嘿。然后咱们把咱切的这个彩椒粒儿，彩椒粒儿倒进去。哎，好的，咱滴两滴香油。来，给您。哎，两滴啊。哎，得嘞，咱关火。这就可以出锅了，蒸盘儿，彩蔬豌豆滑鸡丁儿。咱们开始尝一尝，嗯，您先坐着，您先来，哎，找一找，找一找那个
先吃尝尝我切这个。嗯，我再找一个花刀的，这个是哦，看出来了。这确实这个改花刀的呀，比我那个软，就是嫩一些，这是实事求是。所以实践还是检验真知的最好的办法了。刚才王叔他说了一个字叫滑滑，哎，改完花刀以后里面的那个肉的那个腥味，嗯，是没了，嗯嗯。另外一个是他吃的口感里面真的有滑的感觉了，那就算成功了，哎，对，成功了。太太乐调味品和露露杏仁露喊您回家吃饭，同时太太乐调味品和露露杏仁露也提醒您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来了解今天我们栏目当中介绍的这么好吃的菜品啊是怎么做的。鸡胸肉打花刀切块，放盐、料酒、淀粉和少量的水，抓匀腌制5到8分钟。将香菇、胡萝卜、芦笋、彩椒、葱姜切丁备用。锅做水，水开后将豌豆、芦笋丁、腌好的鸡肉放入，1分钟左右捞出备用。炒锅放少许油，将切好的姜葱放入，胡萝卜丁、香菇丁煸炒，放入豌豆，加少许的盐，然后放入鸡肉、笋丁煸炒，勾点水淀粉，炒至1-2分钟后，撒入海椒粒，放入香油，关火出锅。好嘞，啊，把王叔这菜我先还端下去，还凉一会儿，马上进入咱们关大厨今天给大伙儿料理的环节。今儿您给我们露一小手什么呀？今天的话，因为这段时间的话，那个菌子比较多了，野生的菌子比较多了。菌子，哎，菌子是何物？就是野生菌，蘑菇。你知道蘑菇？就是蘑菇，还菌子比较多，蘑菇就完了。泡椒牛蛙，我里边加了这个老人头，所以叫泡椒老人头。泡椒老滑牛蛙。老人头在哪儿？这个就是老人头，它是叫菌子。哦，就是老人头啊。对。你看，这又长知识了吧？我有土豆呢。好，然后我们还会用到一点菠萝。菠萝，菠萝是要炒在这个菌子里边吗？这个就小诀窍，一会儿告诉你。哦，这就是今儿的小绝招。对，好嘞，好嘞，好嘞。你看，把那牛蛙抬出来，有备而来。然后首先我们会把这个老人头的话去皮，我们会把这些小皮给去一下。一点这么切呀？对。哦，这个就是扒完皮的老人头。对。这个蘑菇跟别的蘑菇有什么区别，或者它哪儿好啊？蘑菇类的东西它就是含氨基酸是最多的一种。哦啊。然后这个老人头的话，它在野生菌当中是比较特殊的一个，它是，有一点点香味，但是它口感不是说是像其他的特别浓香，不像香菇那么窜。对对对，所以说我会加在这里面的话，它不会把这个菌香味给压了。明白啊，嗯，咱就切一个就够了。对，一个就够了。对，大概切0.3厘米厚就 OK 了。好，其他配料的话，我们还会用到一点大蒜。嗯，大蒜去两头。嗯。然后再切点这个姜丁，姜丁也是大概切1厘米的正方体，加几个这个大葱头，也是1厘米，葱白，对，4个，我们会加点这个云南的这个皱皮椒，哦，这是云南带来的皱皮椒，再加点红椒，哇，这皮儿还真是挺皱的。好，我这边这切完了。嗯，下面我就开始亮绝招了。又亮绝招了，我离远一点，拿一支牌。哎呦，拿支一个。您这个绝招是什么呢？腌制牛蛙。腌制牛蛙，您先告诉我，您这绝招在哪儿呢？这个刚才在这儿。菠萝是绝招。菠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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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萝萝是绝招。对，拿这个菠萝腌制这个牛蛙是吗？对，我不是不用料酒吗？用，也用，也得用，但是里边有了菠萝是吧？对，您说您说了半天，就这菠萝还绝招，
我还就不信这鞋，你腌吧，腌吧。那这俩是给我留的是吧？对，留着我抬杠用的是吧？急了不就完了吗？开始了，放，开始了，还开始了。古老肉里边有菠萝，也吃不出来什么。我们腌制的时候大概就要一克盐，一克盐。对，然后给一小点白糖，大概0.5，胡椒粉要少一点。您这个放了这菠萝，这是为什么呀？这里面最主要是菠萝是什么？你在平时吃菠萝的时候，会不会感觉到舌头涩？舌头，对呀、辣，对呀、那就证明它菠萝汁穿透力特别强，穿透力特别强啊，就把味道啊带进去。嗯，带进去了以后呢，就会再咬那个肉，那个肉就特别嫩滑，好吃。哎，首先第一个我们会把这个老年头过一下油。好。好，微黄就可以。微黄就可以了，出点香味。哎呦，好漂亮。好，这个时候我们会下一点这个花椒籽，大概0.5克就 OK。花椒比较多啊。抓这么一小把，出香味的时候就可以。这个时候的话，我们会下这几个，先把那个葱跟蒜炒出香味。出香味的时候嘛，我们再下这个泡椒和葱。哎，下去以后呢，我们牛蛙不是腌了一会儿？对，你那俩可以进来。我这俩放进去。对，那我这俩可就占点便宜啊，多少？好，我们就稍稍加点这个生粉。保持，对，别让它营养跑。咱们就开始，好，放进去煎炒。这个时候我们加点这个水，辣椒水。辣椒水啊。好。然后让它慢慢收汁。老人头放进去一块炒。它菌香味就出来了。这现在看这颜色有点像酸汤那劲头了哈。对对对，它又加了不辣椒水了吗？对，辣椒水。这个辣椒水我倒是挺好奇的。就是怎么做的呀？其实这个辣椒水我们就用的这个泡椒，也是用的那种泡椒打碎了、炒的时候稍稍加点水，加点水，好像里面也有油哈。对，加小点红油，更漂亮了。这个时候我们就把这个青椒放进去，漂亮一点，是吧？这个时候就可以了，然后锅我们一热 ，OK。大家注意啊，这儿还有一个小绝招，这个叫塔吉锅。这个锅或者家里没有这个，弄个砂锅什么的也行吧？也可以，给它干烧，让它有温度的时候，把这扣进去焖啊。你看，里边那个温度恰好把咱们这菜撑起来。对。好，这就是焖，开始焖多长时间合适？大概1分钟就可以。焖1分钟就可以吃了，是吧？对对对。好嘞，那我们先收拾收拾。好。可以了，起，哇，太香了！可以，我先来尝一尝。刚才这是我改花刀的啊，我都瞧得出来。这关大厨呢，特意给我改完花刀的，没有用菠萝腌制的这个牛蛙，我尝尝这个味道。我再来尝尝用菠萝腌过的。我跟大家说啊。腌过的那里边吃上去马上舌头就有那涩味儿，而且是我觉得那个酸，就是这菠萝里边这酸的跟这辣的特别马上就可以到舌头这儿。我吃头一个的时候，我的那个还是先吃的呢，都感觉不到，就那么细微的那种变化都会让菜发生一些这个叫做质上的这个飞跃，所以我觉得今天这放绝招这个放得太好了。来吧，那王叔您尝尝这个，尝尝带一点汁，我尝尝这个，我带一点汁，我尝尝这个老人头，没吃过这个，怎么样？您说，这确实口感不一样，就跟你说的特别入味，太太乐调味品和露露杏仁露喊您回家吃饭，同时太太乐调味品和露露杏仁露也邀请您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来了解今天的泡椒老人头牛蛙是怎么做的。老人头去皮以后呢，就切片。然后牛蛙的话，我们会把它一开四，
然后我们在腌制的环节的时候呢，我们会加这个大概5克的这个菠萝水，加1克盐，0.5克的糖，0.3克的这个胡椒粉。下面一步呢，我们就开始制作牛蛙，把这个花椒籽泡香，加这个葱姜蒜跟这个泡椒，一块把它炒出香味来，把牛蛙放进去煎炒，煎炒至发白，我们就加这个泡椒的水。收汁的过程当中呢，我们会加入这个炸制过的这个老人头，烧到水大概有这个1/3的时候呢，我们加一点红油，再把青椒跟红椒放进去收汁出来，最后呢把收汁到浓稠的牛蛙呢放入塔吉锅当中焖1分钟啊，这个菜就 OK 了。小的时候一个中秋节吃1块月，你看着月亮你想念谁，月亮就会把你心里想的那个人像反射一样。我今天做的月饼是冰皮月饼，这就是一个完整的中秋节呀。我们生活是越来越好，小时候做梦都没想到会有吃这一口，珍惜珍惜。爸妈去年来的时候，我给他们做过一桌菜，我给他们煮过面，因为我妈妈就说啊，上班好辛苦。我做的菜呢，我妈吃过一次，是4年前吧。我呢，把这个王叔叔今儿给我炒的这个鸡丁也端来了，你看，历久弥新，放了这么半天，这油透了之后还这么漂亮，俩菜摆在这儿。这俩菜五彩缤纷，五彩缤纷，能没有食欲吗？家里呢，儿女回来，正值壮年的，咱就吃这个。对，油大一点，吃完了有劲儿。小朋友呢，和上这个五彩斑斓的，拌一碗小米饭，多好啊！来吧，咱快吃吧。小朋友看这五颜六色，他也愿意吃，愿意吃啊。然后把我切的就都挑出来了。